复活的主是主耶稣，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挪开咒诅，挪开羞辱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复活的主是主耶稣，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同来欢呼，同来庆祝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而生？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而死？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复活？世上有哪一位救主今天仍活着？复活的主是主耶稣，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挪开咒诅，挪开羞辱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复活的主是主耶稣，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同来欢呼，同来庆祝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而生？他为我们而生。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而死？世上有哪一位神为世人复活？世上有哪一位救主今天仍活着？大家平安，大家平安，我是慈雅。今天和大家一起读新约圣经约翰一书第4章1到6节。第1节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对于自称有圣灵的，你们不要都相信，总要查验他们的灵是不是出于上帝。因为已经有许多假先知到处出现了。今天的内容接续第3章有关圣灵的主题。写作当时是主后80到90年左右。有许多假先知宣称自己特别的属灵经历，或是自己曾经得到某某神灵的帮助。有许多信徒跟着受迷惑、受影响，追随异端邪说。人是被灵所引导的，不是圣灵就是邪灵。真先知是指传达、教导神旨意的人，目的是为了使人归向神。在旧约，有些先知的信息谈到将来的事，这不只是预测未来，更重要的是传讲神的审判，或是安慰盼望。而假先知是假传神的旨意，是与真先知作对的人。他们所传的不是上帝的旨意，而是凸显自己与众不同，是为了高举自己的。耶稣在马太福音第7章、第21章曾提醒信徒要抵挡假先知，而保罗在提摩太前书第4章1节提到，圣灵明明说了，在末后的时期，有些人会放弃信仰，去顺从欺骗的灵和鬼魔的道理。在彼得后书第2章1节，使徒彼得也有提到，从前有假先知在以色列民间出现，同样也将有假教师
在你们当中出现，他们偷偷地输入毁灭性的异端，不承认救赎他们的主宰，迅速地自取灭亡。所以，使徒约翰在此特别提醒信徒，不是所有的灵都可以相信的，要查验，谨慎分辨这灵是否从神而来。我们接下来看第2节和第3节。你们怎样辨认上帝的灵呢？谁公开承认耶稣基督降世为人，谁就有从上帝来的灵。谁不公开承认耶稣，谁就没有从上帝来的灵。他所有的是敌对基督者的灵。你们听过这灵要来，现在已经在世上了。约翰教导信徒，是否宣认耶稣道成肉身，降世为人，这就是检验真假先知的标准。公开承认耶稣基督降世为人，就是公开承认耶稣是旧约所预告的主基督。基督的人性和神性是同时存在的。基督的救赎工作借着降世为人这个肉身而成，他的复活升天也是带着肉身。不承认耶稣是基督降世为人来到世间，就是不信基督的神性与人性共存。而那样的耶稣，就不是使徒们所传讲、用生命所见证的耶稣。当时盛行的诺斯底主义，不承认基督同时具备神性与人性，故意忽略道成肉身的事实，使基督成为无形体的灵，而耶稣只是普通的人。他们主张，基督是耶稣受洗时才降到他身上，在钉十字架时就已经离开了。因此，是耶稣这个人死在十字架上，而在坟墓里的就只是耶稣这个普通人，一个出生在卑微的马槽，在穷人之中生活，钉死在丑陋十字架的普通人，怎么可能担当全人类的罪呢？这一派的人主张，只有接受诺斯底主义以及神秘知识的人才可以得救，获得真光照耀，而非靠耶稣基督的救赎。又声称他们是从神生的，可以直接与天父相交，并且见过他。他们主张自己天生无罪，所行的都是义，因此不需要诫命，也不需要耶稣的榜样。这样的邪说谬论充斥当时的社会，也渗透进入教会。使徒约翰写信教导信徒，这个说法是出自敌对基督者的灵。这里的敌基督者是单数形态，指末后出现的特定敌人，与前面第2、第3章所提的魔鬼、恶者有关。约翰在此将假先知的偏差根源追溯到这位敌基督者。而第3节所说，你们听过这灵要来，这个灵就是敌基督的灵。我们接下来看第4到第6节。可是，孩子们，你们是属上帝的，而且已经胜过了假先知，
因为那在你们里面的灵，比属世界的人里面的灵更有力量。他们讲论世上的事，世人听从他们，因为他们是属世的。但是我们是属上帝的，认识上帝的人听从我们，不属上帝的人不听从我们。凭着这一点，我们知道怎样辨别真理的灵和谬误的灵。这里所说的你们，是书信的读者，他们是指假先知、假教师。我们是指使徒约翰和同工们，也可能包括书信的读者。第4节圣了的希腊文时态，强调信徒已经在得胜的状态，表明他们胜过了假先知所宣称得自神灵的错误教导。形容信徒胜了恶者与这世界，也是指信徒得以对抗错误教导的诱惑。属世界的人在和合本是那在世界上的，希腊文是单数形态，同样是指第2章所提的恶者，第3章所提的魔鬼，以及这一章第3节的敌基督者有关。此外，在约翰福音12章31节，主耶稣也说，魔鬼是世界的王。因此，约翰在这封书信里，将属神的和属世界的视为相互对立的关系。第3节的世上是指人所居住的范围。第4节那在你们里面的是指神，也指圣灵。对比第5节所提到的世界，则是指不是从神所生的，包括敌基督者在内。因为假先知、假教师是属世界的，所以他们看事情的角度是属世界的，他们谈论的内容是属世界的，他们的眼界有限，看不到也不清楚基督耶稣所掌权的国度，远超过他们短视的今生。使徒约翰对比了真信徒和假教师这2群人，指出两者的身份归属与听从和认识的关系。他们也就是假教师，是属世界的，因此世人听从他们。相对的，我们也就是约翰所属的信仰群体，是属神的，因此认识神的人就听从我们的教导与见证。在前面第3章第1节，约翰也曾提到类似的，世界、世人不认识我们，追根究底，就是因为不认识神。第5节所听从的，就是约翰所见证、所传承的真理，也包含耶稣基督降世为人、道成肉身的神学宣告。查验诸灵最有效的方法，就是看他是否宣认耶稣基督降世为人，耶稣基督是成了肉身来的，以此来辨别那些自称是受神灵所感的，是出自真理的灵，还是谬误的灵。真理的灵就是圣灵，谬误的灵就是错谬、欺谎的灵。
对应1到6节和前面第3章来看，猎物的灵应与魔鬼有关。在第6节，使徒约翰提了4次我们，前3次具有信仰见证者的意涵，主要是指约翰以及同工，但也可能包含读者。第4次的我们就不仅指约翰及同工，更广泛的包含明白真道，不会随从异端邪说摇摆的读者。主耶稣教导门徒，将来有好些人冒我的名来，说我是基督，并且要迷惑许多人。保罗也说，主再来之前，教会中离道反教的事是必然的，而且沉沦之子要高抬自己，自称为神。异端与邪教的共同特点是，教主冒充再来的基督，自称救主，能保护人脱离末世的疾病与灾难。有的可行异能控制人的心灵，骗人顺从，夺人钱财，甚至夺人性命。如发起自中国大陆的东方闪电教、全能神教，在台湾甚至是桃园也有据点了。他们鼓吹基督已经秘密第2次道成肉身，降临人间，世人不用再等待，他们的教主就是已来的基督，跟从他们才可得保佑进天国，否则受咒诅下地狱。越在末后的日子，各种怪异的派别越多，唯有将圣经的话语放在心里，昼夜思想，全心信靠主，紧紧跟随，提高分辨能力，才能抵挡引诱和试探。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我们一起同心祷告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求你帮助我们不做小孩子，中了人的诡计和欺骗的法术。求主帮助我们明白，我们拥有上帝的话语和圣灵的同在，使我们得以站稳脚跟，不被欲望的灵所迷惑，因为那在我们里面的，比那在世界上的更强大。在纪念主耶稣为我们降生的时节，我们心怀感恩，靠着圣灵，相信我们可以得胜，不被欺骗，更能活出属天丰盛的生命，做主复活的见证人。谢谢主，垂听你儿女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挪开咒诅，挪开羞辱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复活的主是主耶稣，世上没有他的坟墓，同来欢呼，同来庆祝，他已完成伟大救赎。因他来到全能神，全能神作王，万膝要跪拜，万口颂扬。他要按他的心事审判万民。